我们采药人的一天就是这样的，脸附近要挖的是大麻药，这就是大麻药的那个。今天也不挖多，就挖30斤，很不容易。喂，有点香吗？放过对错才知答案，活着的勇敢，没有神的光环，你我生而平凡，那么一点点，就一二两，这是仙毛，这是长乌龟，装起来吧。跳动心脏长出挖在这里，漂亮。那可以了，这也可以了，这紫草一斤都不够。这个大毛也要整到，天哪，这根纤毛简直是太吓人了嘛！这是百年纤毛啊，比我大拇指还粗。大家回来了，就在这里坐一下，聊一下天，看今天谁干得多一点。你走干嘛了？哎呀，痛死这里了！伤得很重啊。你爸爸这不小心，哦哟，多了一块皮啊！哪里？这吧，哪里了？